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usan， 欢迎来到我的花园。不知道大家所在地区的天气如何？最近北加真的是雨下不停，好不容易我才逮着了机会给大家录制今天的视频。那今天呢，我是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刚完工的一个小 project—— 背樱花坛的改造。我相信大部分的花园或多或少的都会有一些背阴的角落。背阴的花园也许不像阳光充足的花园那样绚烂多彩，但经过适合的搭配，它也能展现其独特的魅力。那今天我就想用自己院子的一个小角落作为例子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去改造一个背阴的花坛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在正式开始介绍之前呢，我想给大家推荐一下我用的一本参考书，那就是这一个《背阴花园设计与植物搭配》。这本书它首先是罗列了不一样的背阴花园的环境，以及根据具体的环境，它所做出了植物的推荐和相关的搭配。它的背后也有非常实用的植物图鉴，非常方便查阅。今天我想介绍的这个背阴小花坛，它所处在是我后院的一个角落，它有两面围栏包裹着，上方有一棵非常高大的树木，它的侧前方是这一棵成熟的葡萄柚，以及是一个非常大的天堂鸟在前方，所以它的阳光并不是很好，它最多只能有2到3小时的午后的直射光。那我们在选购植物的时候，比较重要的去看它的那个包装上面的标签。我们经常会听到全阳、半阳、半阴、全阴。那其实它们所指的话呢，是指全阳是要6个小时以上的直射光，半阳是3到6个小时，半阴是1到3个小时，而全阴的植物它只需要最多1个小时的直射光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都买了哪些植物吧。在这一片光照最好的区域，我分别是买了1棵月季、1个高山杜鹃，好几棵不一样的绣球，这些作为一个骨架的植物。月季其实我在之前的一个视频里面也跟大家分享过，它其实是一个喜阳的植物。月季它有超过1万个品种，这里面不乏有一些烂阴的月季。譬如我买的这一棵是 Sally Home 莎莉福尔摩斯。跟月季搭配在一起的是2棵铁线莲。铁线莲其实是喜阳的植物，但是它的根部却又非常的不耐晒，因此我把铁线莲种在这里，是希望前方的植物能在夏天为它挡住根部的阳光。铁线莲的前方是一个我非常感兴趣的植物——高山杜鹃。我的这棵高山杜鹃还是棵小苗，今年不一定有花。按照标签，它的品种应该是 Purple Passion， 开紫红色的花。大家也许发现我在这个小花圃种植了好几棵绣球。是的，我个人非常的喜欢绣球，它硕大的花球非常有夏天的感觉。我在这个背阴花坛里一共有2棵无尽夏新娘，2棵无尽夏陆放，以及1棵圆锥绣球活力清灵 Little Nine。 绣球其实有好几个大的类别，包括大叶绣球、圆锥绣球、乔木绣球以及立叶绣球。它们之间的习性和对阳光的需求还是有一些差别的。在这里面，圆锥绣球的耐晒性最好，因此我把它放在这里阳光最好的位置。这棵活力清灵是石灰灯的矮化版本，适合空间比较狭小的位置。去年夏天它开出了非常可爱的绿色花球，就像是抹茶冰淇淋。相对来说，大叶绣球，例如大家所熟知的无尽夏，就相对的不那么耐晒，因此我就把这几棵无尽夏的绣球放置在日光比较少的区域。而在花园的另外一侧，就像是这一侧，由于有一棵很大的天堂鸟在前方，也有一棵成熟的柿子树，所以在这个区域它的光照是挺差的，顶多在夏天正午的时候有一些 filter sunlight， 也就是一些斑驳的阳光从树的缝隙中透下来。
这片区域我种植了玉簪、秋牡丹、铁筷子、蕨类这类需光量比较少的植物。当我们挑选好植物后，下一步就是进行定植。进行定植之前，我们首先要确认植物在空间上的布局，这里面有3个小技巧。第一个是远高近低，根据植物成熟或者是在未来2-3年的植株高度作为一个参考，可以把植物分为背景植物、中景植物、前景以及地背植物。以我这个小花坛为例，靠近围栏的地方种植的是高山杜鹃，它成熟的高度有5到6尺，绣球也基本有4尺左右，因此这些植物就是我这个花境的背景部分。接下来的就是中景部分，大约在2到3尺左右，例如秋牡丹或者是日本银莲花、蕨类、玉簪、花叶的小灌木。而前景呢，通常选用1到2尺的低矮型的植物，例如铁筷子、凡根、仙客来等等。地背植物也是很重要的，例如我们这里的野芝麻，也是一款十分适合在背阴花园使用的地背植物。另外一个小技巧就是把常绿植物与落叶植物交替的种植。其实大家也看到，冬季的圆锥绣球和无茎下绣球都是处于落叶的状态，基本上没有观赏性。但如果我们在落叶植物附近安排一些常绿的植物，例如我把八角金盘、蕨类还有高山杜鹃穿插在它们中间，那么即使在冬天，这个景色也不会太孤单。背阴的花园由于日照不足，还是以绿叶植物为主，色彩会较少。如果搭配花叶，就能够给整体花境提亮和增色。例如我在高山杜鹃前方种了2颗矮化版的海桐，目的就是想用它明亮的黄绿色花叶给这个空间提亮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花叶植物如果大面积种植，视觉上会有一点凌乱感，因此适合小面积点缀即可。另外一类可以给背阴花园空间提亮的方法，就是使用彩叶植物。例如我在这个花坛的前端种植了青柠色和红色的凡根，它与其他植物搭配在一起，显得非常的醒目。最后一点要提到的就是植株的间距。我们在种植的时候，还要考虑到植物成熟后，或者至少在2-3年以后的植株大小，不宜种得太密。刚开始的时候，由于苗都比较小，可以考虑在重点植物之间安插一些1-2年生的草本植物。例如我的这棵高山杜鹃和圆锥绣球现在都还是小苗，我就在它们中间种了一颗毛地黄，填补这2年间的空隙。在设计好花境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定植了。由于阴森植物的原生环境大多在森林和周边地区，土壤富含有机质，因此我们在种植的时候可以尽量的模拟这样的环境。我们可以先挖一个大约盆土2倍宽、1.5倍深的土坑，在土坑的底部加上已经完全腐熟的堆肥，和原来的泥土充分混合。如果原土比较板结，也可以加入一些大的颗粒或者是市售的 in-ground garden soil 来改善土壤的结构。我们在种植的时候要注意小苗和地面保持水平或者略高，切不能种得太低，以防低洼积水。定植好以后，无论最近是否会下雨，我们都应该及时的先浇上定根水，让植物根系与新环境更好的贴合。其实到这里定植就已经完成了，但我们可以再多做2步，让往后的养护更加的省心。第一个可以做的是铺设自动灌溉的管道。其实不论是绣球、玉簪、凡根、铁线莲，它们的需水量还是挺大的，尤其在我们这里北加州，夏天真的是一滴雨也不会下，更是需要及时的补充水分。这里有2种灌溉的方式，一种是大面积的喷灌，好处是覆盖面广，能整体提高湿度，缺点是水量分布是不均匀的，有可能有一些死角位无法照顾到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定点的滴灌头，这样会比较方便。最后我会为这个背阴的花坛盖上木屑 mulch。铺上 mulch 有好几个好处，
第一个是减低裸露土面的水分蒸腾，简单来说就是更加的保湿，这在干旱的地区尤其重要。第二个是减少杂草，即使是有杂草也会比较容易清理掉。第三个是木屑会随着时间慢慢分解，而且木屑之间的空隙也是许多花园生物的生存空间，为土壤提供有机质的来源。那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了如何去改造一个背阴的小花坛。背阴花园也许不像全日照花园那样色彩斑斓，但是经过适合的搭配，它也能展现出自己的魅力。特别在夏天的时候，满眼绿油油的景色也会有非常清凉的感觉。那希望今天的节目能给你带来一点灵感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或点赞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